会一定要约会。大家好，我是 Vicky。 哇，天气渐渐冷了，那家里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暖水袋一定是需要的，推荐给大家来自韩国的品牌Banu充电式的细胶热水袋。那当然热水袋大家都很熟悉啦，从小时候有没有我们常会使用到的这个这样子的一个塑胶材质，那还要使用的时候要赶快去烧开水，烧完开水装进去之后，哇，一下子它就不热了，对不对？而且我有时候闻起来还会有那种浓浓的塑胶味。那后来进阶到这样子的用微波炉，很方便咯，可能加热个15秒钟啊它就热了。可是它的缺点是它的恒温效果没有这么的好。那我们今天推荐给大家，哇，不得了，要帮大家做到的是恒温的，而且是半导体均匀加热。光这样子的一个材质你可以看得到哦，像肉质细胶，摸起来手感非常非常的棒，而且它是一体成型的，所以不管你在这样挤压的时候它是不会爆裂的，安全性都已经帮它做到最棒最棒。那刚刚说到的这样子的一个半导体的均匀加热，里面的水呢它永远不用换，因为它是经过特殊的处理过。那在加热的时候，你只要把这样子充电充上来的时候，旁边有一颗红色的这样子的一个灯亮了，就表示它在充电，只要充10分钟，它可以持续2个小时的温度。所以当它充好电的时候呢，这样子摸起来大概是有75度。那如果你想要温度再低一点点，我们可以套上我们这样子的一个天鹅绒的专用袋，那温度大概就会降到大概55度左右这样子的一个温度，而且是持续2个小时，让你觉得非常非常的舒服。重点是你在使用上，很多时候了，家里可能会有妹妹，对不对啊？生理起来的时候，她就痛得不得了，可能要吃止痛药。那中医师都告诉大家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要用一个热敷放在我们的肚子，它可以达到舒缓的效果，以及暖宫的效果。当然啦，生理痛或者是阿公阿嬷的关节痛或者是肌肉酸痛，然后爸爸这样子上班太紧张，你想要肌肉放松紧张，这样子放松紧张的肌肉都可以，甚至于抽筋完之后你想要让你的这样子的一个肌肉更加的放松，然后甚至于到这样子冬天来你想要保暖的时候啊，这样看着电视啦，放在肚子上或者是放在你的手上，这样子的一个保暖效果都非常非常的棒。那当然啦，这样子的一个新型的这样子的一个肉质细胶，要让大家使用上来的时候不是只有热，它要让你觉得整个暖度不是只有暖你的身体，也暖你的心，暖你的手。你可以看到这边哦，外头的价格有没有，这里一个就要49块钱，可是呢我们今天是两个一起带回去，包括灰色系的以及粉色系的两个一起带回去，东升价是74.99，而且是含税免运费，暖暖的冬天就在这里，加油打电话哦。